高雄流行音乐中心即将在27号进行满载测试，邀请了5组不同风格的歌手到场演出，并且开放3500位民众入场体验。而测试前一天，馆方提前公开了馆内的设计，展示舞台灯光效果，以及斥资上亿元打造而成的完整建制沉浸式音响、立体的环绕音效。台视新闻马上带您一块来抢先开箱。悠扬传笛声一出，舞台灯光闪烁，效果气势磅礴。高雄流行音乐中心蓄势待发。电子声光效果照亮整个舞台，七彩缤纷光柱令人眼花缭乱。高雄流行音乐中心满载测试前提前公布馆内设计，这个应该算是我们流行音乐中心花的最高规格、最高价位的器材，就是我们1亿多的这个DMB 的沉浸式音响，斥资上亿打造全台唯一 DMB 完整建制沉浸式音响，让馆内各个角落都能感受立体环绕音效。就等27号满载测试，让观众入场亲自体验。而当天总共会有5组歌手受邀演出，音乐类型从 DJ、乐团、抒情到嘻哈，阵容丰富。在这个场馆的定位上，我们希望未来就像你在国外看演唱会一样，在疫后它可以开放饮食的一个场地。除了舞台灯光效果、音响规模非同凡响，高雄流行音乐中心更打算在未来开放馆内饮食。而这次测试结束后，将进行最后调教，预计在下半年度正式对外开放。记者叶正云高雄报道。